右脚，脚背的内侧，偏前点痛啊。他们在你要叫他打扑克那边，往下打仗了啊，往下打仗了，就是在那个开口的地方啊，在测量，再往下打仗了啊，再往下打仗，打仗打了以后呢，他会挖个打仗，最后呢挖个圆圈出来啊，挖个圆圈出来，这个圆圈挖出来的那个圆圈呢，要比那个挖出来的圆圈呢，要比现在的大，要比现在的大。最后呢，就相当于挖穿了以后，把老设备拿走，新设备放进去，然后把它开通，把它盖起来，然后不要漏水。搞完以后再继续送水啊，这么一个过程。所以呢，相当于要把这个盖子啊挖开的时候呢，要在外围啊。挖一圈比现在这个实际的要大的要挖一圈，正在开始啊，正在，他会这样做啊，挖一圈，挖开一圈，挖开一圈，好，挖开一圈，然后把整体拿掉，拿掉就露出来，露出来了啊，然后那个设备老的设备拿着，新的设备装进去啊。新的设备就装进去，然后再把它盖起来，密封起来，然后再水冲下来啊。所以呢，中间的这个处理过程当中呢，他就把那个断流一下啊。好，知道了啊。好，再见啊，再见。